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am Sam 岑志勇。今集想讲下美国近期的经济数据以及一个加息的预期，请大家细心欣赏。好啦，今集首先跟大家讲一讲美国经济数据先。一月份消费物价指数按月就升幅扩大到 0.5%， 符合市场预期，按年呢升幅降到 6.4%， 叫大过预期的。扣除食品和能源价格之后，一月的核心消费物价指数按月升 0.4%， 都符合预期的，按年上升 5.6%， 升幅大过预期的。另外，美国一月份的零售销售按月反弹了 3%， 高过市场预期，结束了过去两个月的跌势。受到汽车等产品的销售带动，美国一月份的工业生产按月就持平，市场预期升 0.5%， 制造业产出升了 1%， 升幅大过预期。好啦，讲完一连串的数据，其实想告诉大家听什么呢，就是美国的通胀或者经济增长超过预期，那有什么后果呢？因为现在大家很担心联储局会不会再加息或者继续加息，因为担心这个问题可能就影响到股市表现了。好了，接着下来我们就看一看，究竟联储局在上半年或者今年之内还有多少加息空间呢？好了，参考一个 CME， 芝加哥商品交易所的资料，估计联储局在3月31号议息之后加息25点子的机会率是 81.9%， 即是加到475至500点子。接下来5月3号议息之后加息率是500至525点子的机会率 75.4%， 6月14号再会议息，估计加息去到525至550点子的机会率就 52%。之后都仲有两次意识的，去到12月13号了，终于见到一些可能是好消息了，估计减返息去500至525点子的机会率 37.2%。 简言之就是说什么呢，大家估计今年上半年可能还加多两次意识，可能要加到去525至550，就是5.25至5.5呢先有機會見頂，直到去維持到去可能下半年12月那一次的意識之後才會減回下來。這個舉措呢我會怎麼看？上半年它的任務就是好像剛才我所說的，有些經濟數據公布出來，通脹數據公布出來，哇，似乎超預期，上半年可能它的任務就是壓一壓的通脹，讓通脹沒那麼厲害。但至於為什麼下半年會減息呢，我們可以有兩個方向去理解。第一個就是說，咦，通脹可能經過兩次的加息加到去525至550的點子之後，咦，不再升了，叫做完成了任務，可能酌情可以減一點。另外就是說，現在我們很清晰見到當局的目標就是主要是對抗的通脹為主，究竟實體經濟是不是那麼好呢？其實我想他們就不是放在最高的個位置那裡了。那會不會就是說加息加得太多，因為從這個傳統智慧都知道你加息之後企業融資成本又會上升的，變相即會蠶食到他們的盈利的，盈利下降，自然個股價指數嗰啲都要下跌啦。咁究竟個投資策略嗰方面可以點樣諗呢？最簡單可能兩次加息，銀行定期存款係咪都會有得加呢？都係一個值得大家去留意下嘅。因為如果你話做定期都有4-5厘，其實唔錯嘅一個選擇嚟㗎。另外你話如果想投資嘅，咁講真啦，息口擴闊最受惠是誰？肯定就是一些銀行，尤其是如果是一些國際性的銀行，我覺得他們都比較有機會繼續受惠於這個息口擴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多些留意一下。多謝大家收看以上的內容，如果大家對我其他評論有興趣，可以去秒頭搜尋我的名字，我是 Sam Sam 岑志勇。